中国人，你知道你吃的几乎每一滴食用油都在为美国赚钱吗？这可不是耸人听闻。中国人熟知的金龙鱼、鲁花，甚至栋梁旗下的福临门都由外资控股或者掌握总代理权。正因如此，中国食用油并没有掌握在中国人手里，定价权都被外资夺走。研究流通渠道数十年的相关领域专家谢秉真曾直呼，外资控制了食用油渠道，不让涨价就停止供应。外资如此彪悍，谢秉真认为是因为中国食用油 70% 的批发权掌握在外企手中，仅 ADM 等四大国际粮商就掌控了中国 66% 的大型油脂企业和 85% 的产能。谢秉真提到的四大国际粮商分别是美国的 ADM、 邦吉、加吉和法国的路易达福。根据英文名手写字母，四巨头又被简称为 ABCD。 ADM 堪称四大国际粮商的排头兵，其与新加坡丰益集团共同投资组建益海嘉里集团，而金龙鱼属于益海嘉里集团。他还参股了鲁花、福临门等国内著名的粮油加工企业，十年前在国内控股的工厂和贸易公司就高达38家，是全国最大的粮油加工集团。你可能疑惑，外资为何能杀入中国食用油行业，并掌控中国食用油的定价权、大部分的产量和销售渠道？这是因为2004年前后，中国败于美国和华尔街联手发起的一场粮食战争。当时国内压榨行业迎来大发展时期，大豆进口量随之激增，然而大豆定价权却在美国芝加哥期货交易所。由于国际粮商垄断世界粮食交易量的 80%， 控制了美国、巴西、阿根廷等主要原料市场及全球运输和仓储系统，因此期货市场的定价权也被跨国资本操纵。大豆定价权、期货市场定价权都在外资手中，他们以低价采购大豆，通过左右国际期货市场抬高价格，再以高价出手。2003至2004年，外资上演这一圈套，让中国吃尽苦头。中国先是要采购150万吨大豆，美国农业部却称当年大豆收成不好，等中国采购团到美国，大豆期货价已达4300元每吨。中国在这个价位买下大豆后，仅过一个月，大豆价格跌至3100元每吨。据媒体报道，这一年参与采购的中国企业亏损达80亿元以上，一半以上的大豆加工企业停产倒闭。眼见打压得手，四大粮商借机大肆低价收购中国濒临破产的压榨企业。下游油脂压榨产业被外资控制，上游的榨油原料大豆同样如此。到什么程度？公开数据显示，2020年中国大豆进口总量达到 1.0033 亿吨，首次越过1亿吨关口，这意味着月进口超过800万吨，每个月在太平洋或者印度洋航线会有100多艘满载大豆的万吨巨轮从美国、巴西或阿根廷驶入中国，这一需求仍在增加。数据显示，今年三月，中国从美国进口718万吨大豆，较上年同期的171万吨飙升320%。进口这么多，并非因为大豆价格下跌，相反，国际大豆价格已经连续攀升11个月，而在历史上连涨7个月是极限。操纵价格，外资赚得盆满钵满，中国油脂产业链却爆出脆弱一面。媒体称，上游企业出现原料价格高于产品价格的现象，下游企业则滑向亏损深渊。食用油被外资卡脖子，无异于卡住中国人的饭碗。国家正积极应对建立大豆国家储备的同时，在大豆压榨市场中，国有企业和民营企业市场占有的比重逐年增大。据粮油市场报2020年报数据，大豆压榨集团中国有企业占比约 23%， 民营企业约 32%， 外资约 16%， 中外合资企业占比 29%， 大多为国内控股。另外，避开压榨巨头主导的豆油，助推中小油企及一些小油种特色油种崛起。从近三年销售情况看，小包装豆油、调和油占比下降，菜籽油、花生油、葵花油、玉米油等油种稳步增长。即便如此，短时间内中国还不能彻底撼动外资在食用油领域的霸权。若是喜欢我们的内容，请记得订阅、分享和点赞。